八七了，对不起，我八七了。八起来，八啦，八啦，八起来，八起来，八起来。哎，我的。你们谁要开？谁开都可以啦，都行。我没有开过。嗯。上次是本房开吗？还是我开？还是谁开？我之前测试是哈基开啊。那我开吗？就给你。好啊。声音怎么有点小声啊？调一下。好，按错了。还是是我。安安，大家安安。喂。可能是我的问题。恐怖。安安安安安安。不会，我们人多，我们进去霸凌他们。来吓你们。要啦。不要踩啦。嗯，现在小气点。那设定小气点，至少有十以上才能通知。哇，你气对呢。不要那么恐怖吧？至少有几扣是不是？哈基开好讲一下，我们就可以自己点进去了。你好，多人游戏、建立游戏、新游戏。我们玩个超级困难求生，好啊、他不要吗？啊、这么帅气，他超困难的是多困难啊？那我不知道。好，那就超困难啊！反正有啦，真的假的嘞？来啊，我们人那么多，对啊，怕什么？怕什么？我们去霸凌野人啊！我们要饿死就先牺牲一名人啊！不怕，被拖走，被拖走的那种。我真的没看过人家玩过这个哎、欸。我是有看過，很久很久以前他刚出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是单人，我只听过野人模拟器，啊，没有真的点进去看过，所以我是新手。嗯，我也是邀请好友，好哦，我直接按，我们是好友耶，我有朋友，我有哈基大大的好友、欸，我要点第几个新？新继续取消，新，新，哈哈为什么是新？新让我想到那个假修新。这边加一个星，三。那另外泽平跟女月就晚点，待会他们忙完就会过来了。对他们就中途加进来。各位 YouTube Twitch 的朋友，大家好。我们要搭乘鹰声航空啦。对，鹰声航空。请问你们需要空服员？哎、欸，我觉得我需要空服员。要需要。交给空服员，交给空服员。空服员想要讲什么？快点，你们赶快想要给我讲什么？就是展示区出现龙王龙之类的吧。又出现龙王龙了，又来龙王龙了。欢迎搭乘国光客运。不要国光啊！下一站。啊，不然就蜜蜂航空好了啦，蜜蜂航空。就是阿米狗航空了。好啦，阿米狗航空好了。空服员是吗？嗯。可以跟大大玩吗？不行，现在要起航了，现在要准备起航了，要等空服员讲话，我们才能开始。哦，是吗？我等你讲话哎、欸。好啦，开启游戏吗？我不知道进去再广播。好，进去吧。我先系安全带啊，先系安全带。好，我系好了，系好了。自带音效，自带音效。哦，我的系安全带是啪啪啪。你们啪啪啪也太奇怪了吧！来，我想要开始是不是？开始了，好，来，这动画前面不要跳哦，因为好像要大家看完第一次，大家都没看过嘛。嗯嗯，没有。刚刚被听出来是卷尺，哇，好会听啊！很会太会听了吧、欸、你玩卷尺不怕割到虎口那些啊？他不怕，超猛的、欸、他不怕，我当然会避开啊，我手不会放在那些奇怪的地方啊。他如果是拉很长很长，你要怎么收？让他慢慢收、啊哦、我的话就是一开然后忙往前丢，然后人跑掉、欸、太怕了吧。很恐怖啊。啊，什么战开始游戏耶耶耶，欢迎搭乘蜜蜂客运。我跟你讲，我还可以播音乐给你们听哦，我要播音乐哦。来哦，准备咯。来，这个是正在启动客务瑞载入中提示。正常灌木丛可以躲避敌人哦，身上抹泥可以躲避敌人哦，你可以使用蜥蜴皮制作护甲哦。哦，来了。来了。是吧？我为什么读这么久？
空姐那个了，完蛋了！空姐，空姐，我在晃了，空姐，我在晃啊！空姐，空姐你还不来？空姐在哪里？在载路中。空姐广播开始了。空姐有撞到摄影机啦！空姐要坠机，你还不讲话、啊？真的吗？空姐还在睡啊！好了好了，来，空姐来了，空姐来了。空姐睡了。各位旅客你好，你们现在搭乘的是 Amigo 班机，大家请不要惊慌，现在遇到了一阵乱流，将可能会发生一些情况，请各位请不要紧张，安全的坐在座位上面。那个空姐自己先去避难了，大家自求多福啊、感谢各位。空姐，我的孩子跑走了啦！空姐已经坠机了啦！空姐我已经坠机了。空姐刚下飞机而已，抱歉抱歉，空姐刚下飞机，我得下班了。空姐刚坠机哦，太垃圾了！那是我们大家的孩子吗？哦，好多人，我好晕好晕好晕，他好晕，他是红人哎呀，手上你好黑哦！哎呀，你好你好，你好黑。我要调黎明。哎，繁星是白白的，为什么？我是正常的肤色，你可能是我白白的。哦，所以你说我是不正常肤色，完了，我完了，我现在调灵敏度，我根本看不到你们、啊。哦，我看起来好欧、哦。我也很欧，我跟你好像长一样哎、欸。哇，我好饿哦，空姐有没有食物？哎，杰瑞好像，杰瑞你的头发好杰瑞哦。我要吃便当。你卡住我，我要吃便当啊！啊，好啦，你去吃便当。你要发便当？哎、欸，灵敏度是哪一个、啊？等下，这灵敏度好高哦。对啊，你把 A X 跟 Y 全部都调零、欸。这里门打不开，厕所门打不开，我要进去。哦，这又有点慢，不行，调。我听说，哎呦，靠！拿到了。哪里？阿蛋呢？20号，差不多，差不多。有食物吗？我醒来了，我醒来了，我刚才有啊，我只有一堆。不要推我，我在。喂喂喂！你怎么刚爬起来？好饿哟，有东西吃。好像玩到 Q。哎、欸，你好，哎、欸，你好。按 Q， 不要啦，吵死。喂喂，叉西郎啊，叉西郎啊。哎，他可以选频道哎、欸。怎么选？按哪个？机场卖挂。哎、欸，没有哎、欸，没有。机场卖挂，机场卖挂，机场卖挂。紧张啦，我被咬死咯。对不起。哎、欸，你们有便当，谁还没吃的？我吃完了，那怎么吃便当？哦，吃到了。我还好饿、哦。安妮是不是？安妮是不是？哎哎哎，这个空姐是刚刚广播的空姐，我把她衣服扒下来了。我要扒衣服。好恐怖哦！哇 ，sexy！ 哎呦，我们都是 sexy 啦。等下外面好亮哦。哎呦，这空姐扒衣服啊！你不要哦，不要这样。哦，有空姐的衣服了吗？对、欸，空姐衣服。谁还开到那一件呢、啊？哦，他自己啊，他自己啊，他还在按呢、哦。没有，我们现在全部人穿空姐衣服。对啊，只有杰瑞不团结啊！等一下，哎，制服哎、欸，你的灵敏度是调太高了。你好会转、哦，米狗新制服啊，米狗新制服，原地自转两圈呢、欸，好酷、哦，好赞哦！哎、欸，为什么你有鸟？啊，不是啊，那个是鸟，你鸟啦，有啊，有不是你的啦，也不是我的。我饿了，我要先吃饱。要吃鸟吗？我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旁边就有野人的村落、欸，哎，哦，那个吗？你看哈记，这个、哦，哎呀、啊，好近哦，我们这是怎么那么近啊？干、嘛？简单来说一下，这个游戏呢，就是我们是从一架飞机上坠机下来，结果刚那个剧情就是我们旁边有个小孩子嘛，那应该可能是我们的亲戚还是就是自己小孩，小孩、嗯哼，然后呢，刚刚有一幕就是有一个野人把我们的小孩抱走了，我们现在就是主线要再去救我们的小孩，然后砍木头开家。然后游戏呢，上下左右就是 WSD 嘛，然后按 I 可以打开你身上的包包，然后中间那块布就是你的合成台。嘿，这个东西你可以看看、哦。中间的布怎么用、WSD 然后嘞？点一下，可能像布两块布，你按右键，它会把它移到中间。怎么开？怎么开 ？I 好，先简单介绍哈，基本的这个来，你们身上应该都有一些酒瓶跟那个布匹，同时被拿走了。啊，好，没有，每个人是分开的，哦、你每个人都可以拿。好。然后呢，按了 I 之后，你把拍谁？是我，自己人，没事。你把酒跟那个布放在中间的话，可以合成那个燃烧弹。看我好壮哦！哎，我没拿酒。
你拿酒里面有啊？有加布燃烧瓶哦，我被拿光了。合成方式就是这样子。哇，声音好斯文哦！干嘛按头捶我啦？哎、欸，你要不要吃这个啊？这边有种子。加什么燃烧瓶？你要不要吃啊？你要不要吃？不要打人啊，会痛啊！这什么？石头吗？啊？加什么？酒加布加什么？酒加一，酒跟布放在中间，就会出现那个齿轮。哦，有一个合成。对对对，那如果你只放其中一个的话，你滑鼠移到齿轮，他们也会告诉你说可以合成什么。啊，蜘蛛！我拿到一个，我把它拿在手上，我不想拿在手上。拿到一个缠着布的石头，快有汽油桶喽！谢谢。然后每个那个行李箱都是可以自己拿的，这不是这是分开的。我觉得还不错哎，这个设定很棒。这样才不会大家都很哎，抢资源。所以我要怎么把这些箱子往下推，推到楼下去，你们捡不到而已啦。哎呀，我要怎么把燃烧瓶拿下来？我不想拿在手上。按 G。G。哦。按 L 是拿打火机。对喽，呵。L。哎。L。有时候天黑打火机用。开始饿了。它会不会有那个啊？那个燃料的那个。燃料打火机的那个油啊，打火机是次元打火机，还有无限的燃料，就是火把嘛。好猛啊！对，右下角的话介绍一下。喂，蜘蛛，对不起。怎么了？我拿石头。怎么了？我拿石头。一路喷汁。蜘蛛啦。游戏很血腥哦。右下角的话，你看到的那个胃跟那个水滴，就是食物跟水量啊。然后左边那个红色是你的血量。然后这外面有一格一区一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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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个是你的护甲值。为什么？像我们现在都是没有任何护甲值，所以还没有是自己。然后右边的话，那个蓝色深蓝色那个是应该是你的精力吧？啊，体力。浅蓝色是你现在用的。我靠！看没台主。哎，繁星，你是白色酷酷、欸，你知道你是光头吗？对不起，开始了吗？误导了，我们刚开始而已。对，我们才刚下飞机而已。不知道可不可以那个中途进来吗？应该可以啦。我先改个东西。嗯。繁星穿白裤裤。还有就是教你们大概怎么开始进东西哦。好。我们按 B 可以那个打开生存指南。哦，从这边点菜对不对？哦。你这边可以教你怎么使用，怎么玩。哦，第一步先做狩猎小屋，我们要在哪生存啊？就隔壁啊，这么近。你要在这里吗？野人屋吗？村民家旁边。要不要找水比较离水比较近的、啊？我们去找离水比较近的、啊。我现在只是在破坏他的屋子而已。底下有河流，那个飞机前面那边。好，走吧。东西捡一捡吧，这边那个你能够捡的。石头，我现在都在捡，我现在都在砍一堆他们的木棍。兔兔。雅雅虚定，哎、欸，没办法顾台主、欸、这个是什么？哎呦，有头哎、欸！哎呦，有头、哦，砍下来拿，啊、你可以拿啊、哎！很恐怖哎、欸，这可以啊！头能干嘛？然后跟大家讲一下快捷键，一二三四，你们可以自己设定。欸、你先把打开包包之后，那个那是合成，先放飞机斧、啊、你的斧头上去，然后再把你的包包放上去。你就可以合成，啊、你就可以放在你要指定要放在哪一个？不懂不懂不懂。再说一次，可以再说一次。打开包包之后嘞、先随便拿，我们先随便拿个打火机好了好了，打火机。好、欸。不行，打火机不行。欸，看一下哪个可以。你就拿一个东西到中间，拿个东西到中间，然后呢再把包包你那个背包丢上去中间。包包丢中间。啊。嗯，肯定一开始要先拿个木棍。包包，因为你现在滑鼠移到包包上面应该就有那个一二三四吧。嗯，我打小鸟呀。对，这目前是这样预测是这样子啊。如果你要改的话，你就要拿其他东西，其他东西跟包包合成。哦哦。对。哦哦。哎，这里很多人头，你要不要拿？预设位置。拿人头干嘛？拿你看啊，我有人头棒棒哎、欸。我有棒棒。人头大棒棒。棒棒欸、我刚棒棒、啊、人头棒棒。按 G 是丢东西，对不对？我刚是把它放掉了。按 G 是收回包包里吧？收起来。哦，如果是那种不能收进去的，才会丢到地板上。哦，他刚刚他跑到右下角，我看不到，还是
觉得我比野人更可怕。你真的很可怕。你人家就恐怖。哎，我又吃到了。所以野人是晚上会回家，是不是？哎，随机出现的。随机出现。哦。这恐怖。那我觉得团团是我们之中最像野人的。真的啊。啦。他光头哎。我们去水边。你走啊。好。输到了啊！对不起，对，允月要进来了吗？对啊，等一下，我还在调东西。好，等你调一下我的声音，你调一下。哎呦，好大声哦！还能砍吗？哎，这里还有。不是啊，我背着这么大一根，这个要干嘛？